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阿俊老师煮素食的第二集。今天要煮的是印度式炸小苦瓜。首先我们要准备炸粉，面粉一大匙，玉米粉一大匙，粘米粉两大匙，咖喱粉一大匙，把粉类搅匀，半汤匙盐，一小匙蘑菇精，搅匀，接下来我们把小黄瓜切片，把中间的种子挖空，然后放进炸粉里，热锅烧油，炸油一定要够热，不然苦瓜会吸油哦。测试油温，看看够不够热。接下来我们准备刚才已经裹好炸粉的小苦瓜，炸粉一定要均匀地裹上小苦瓜，然后慢慢地把小苦瓜放进热油里炸，一定要一片一片分开来放，否则小苦瓜会全部粘在一起。这个过程有点慢，想要快进的朋友请自便。看来我们的小苦瓜已经熟透了，现在可以慢慢的捞起来，把多余的油隔掉。隔掉油后也可以用吸油纸吸油哦。最后可以摆盘上桌，美味的印度式炸小苦瓜就做好了。